是赵无极与世长辞了。不过说到赵无极的艺术作品依然是拍卖界的天王，屡屡创下高价。那么这一次在台北就有一场赵无极的回顾展，策展人是耿桂英。耿桂英跟赵无极相识已经超过20年了，当初也是耿桂英把赵无极的作品介绍给台湾参加。那么这一次的展览呢，囊括了赵无极各个时期的作品，还有创下惊人纪录的作品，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艺术拍卖，大家来看到的是赵无极赵大师的回顾展啊。而带我们一起来看的，就是赵大师在这个亚洲甚至全球市场的重要推手，也是艺术市场重量级人物。耿姐你好，你好。哇，由耿姐来谈赵大师，真的是再恰切不过了。而这一幅画呢，耿姐就是有跨时代意义，对不对？向杜甫致敬。有，其实这件作品，这次展览有双重意义，一是借着向杜甫致敬，我想向赵大师致敬这样子的一个重点；另外一个是这张画，当时我从巴黎搬回来的一个心路历程，20年前，所以这个刚好，然后他就不小心在2008年又创了一个历史新高，我都傻眼了。耿桂英口中的出乎意料是这幅向杜甫致敬，在2008年香港佳士得秋拍上，以4546万港币价格拍出，相当于1.95亿台币，打破了当时赵无极画作全球拍卖纪录。那是我拍回来的时候，那是French France 时代的时候，折台币130万，台币130万，对我来讲，20几年前是。跟现在是同样一件作品，唯一的差别在哪里你知道吗？框换得比较豪华漂亮，只有这个差别，其他没有差别。但是在市场上的价值，它简直就是砰，已经是井喷式啊。我是直接到仓库里面去看这张画的。那那时候一眼看中它，觉得它特别在太，因为我们研究它知道这个太重要了。它传是像那个爱国诗人最早的致敬系列，像爱国诗人一个是向屈原致敬，在赵师夫人的手上，另外一个流落民间的这个向杜甫致敬的，就是这个，对，堪称为孤品啊，孤品就是孤品啊。其实它的这个重要性，1956年是甲骨文刚刚开始融化在他的功力里面。是的，56年刚脱离甲骨，那其他还是在的，是不是？所以我觉得很有意思。那这种是，我觉得这种向上窜升。好像向上升华的感觉，一种好像一种生命的一个迸发。你看，从这里面很多描述细细的东西细节啊，到这边你看，是不是开始放了，动起来了？回溯与赵无极画作初相见，还得提到这幅1961年的向贾克梅蒂致敬。这张带是在23年前吧，我在法国的一个那个左岸一个小小画廊看到这一件作品。是的，但是当时我刚入这个行没多久，很爱，可是我没钱，就快去拐我当时的老板买，我老板不肯买。我老板看这个，因为抽象在当时是非主流的，当时是本土意识非常强烈的，我就打电话给我那个厂家，一个很爱音响的厂家，电话里面讲2个钟头，他突然问我说：“耿小姐，你知道为什么买这样画吗？”轮到我傻了。欣赏，相信你的眼光。对，他说我被你感动了。就是这份眼光与执着，耿桂英开始了与赵大师的深厚缘分。赵无极以抽象画闻名，但罕见的写实画作出现在这次回顾展当中。他的写实底子有多好？1948年，30岁的时候他已经画到这个程度了。这个时期，你看，而且他的风格是就是那个受那个毕加索新古典主义的影响，是不是？你看人物的。人物的一种勾勒，对，勾勒那种扎实感，那种雕塑感，你看看是不是在静物这方面，他自己他有早期，他有受他那个林风眠的中那个杭州美院的影响，那种线性的表达，你看这是已经出来了，是不是？哎，这个花卉的表达，这应该不是西方的，所以这时候他这个表达还是一种东方的神，对，比较对，所以你看他后来会产生像克利致敬，其实这里面都有隐隐约看到这些东西了。1948年，赵无极到了巴黎，受到 Paul Klee 影响，以线条勾勒，帆船描绘乡愁，罕见的大尺幅1952年的画作也出现展场。在这个年代，这么完整、这么丰富又这么大尺幅的，我们如果有学画都知道。线性的表达要掌控这么大的面积，是那真的是很难的。你看里面有没有很多色彩？没有，
对不对？是不是？完全是。但是又很丰富。很丰富。对了。就是我刚才说丰富，所以说他这个赵老师最近非常厉害，很丰富，很精彩，结构非常完整，是不是这么大吗？然后他色彩里面，其实你看是颜色很重，但其实它变化很大。1950年代中期，赵无极发展出甲骨文时期画作，也是现今艺拍场上藏家疯狂竞相追捧的拍品。最著名，而且市场上也是永远这几年最火热，最火热，而且在学术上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转折点，因为它年份只有55，标准时期就两年而已，完全只经营在甲骨文这个东西。所以刚刚从我们刚刚的可丽的那个非具象到这里来，你看慢慢有甲骨文的符号出来了，是不是？那这个这一张是它的已经甲骨已经出现了，然后它又有一种动的感觉，那又出现了一些蛮丰富的色彩出来，所以这个甲骨，你会感觉它悠悠的在这个宇宙里面，在时空的里面，在那飘动着，在这边游浮着。这种等于是一种民族文化的东西在里面的，是很漂亮的一张甲骨的时期的一种符号，还有一种，它又有一种动感呢。赵无极的艺术成就后辈难以匹敌，在他每10年的风格转变，中国绘画的留白，他转换到油画上。成为另一种情绪意涵。晚年的赵无极用色转向明亮清丽，甚至可以看到荧光色在淡雅中穿梭，大胆玩彩，游刃有余。这个颜色多跳啊！对呀、现在流行色彩都有在里面啊，对不对？好流行啊！对，多跳！你知道我们的创作人都知道，这个跳的颜色能够压得住不简单啦，是不是？荧光色，然后再加上蓝紫。是的，2005的作品，你看，已经预告了、是预告了7、8年以后的这个时尚。对，你看它这么跳的颜色，它可以经营在这个像 landscape 风景的感觉啊，所以它其实晚年画是非常舒服的，很舒服，就是一种自在啦，那个豁达了。当时已是八旬老翁的赵无极，一头银发，笑容总挂脸上，潇洒身影来往中西。耿卫英随大师看展，也引荐他与藏家们会面。这一张张照片显露两人情谊之深。他就是很 nice 笑，他很 nice 的笑的，这个就是会讲这些你听得很开心的话，是不是？他也比较同志了吗？会的，因为我其实我跟他对话都不好意思跟大家说。他那是跌倒的，赵老师您不乖，你不能摔跤。我说你那个要做扶手，你不能这样子说那个楼梯，他住在那个楼上嘛，那楼上他那个设计很酷的，是没有扶手的。个性温和，才性至高，有人称赵无极这样才华500年难得一见。更难得的是他在世即得美术史定位，一排市场及藏家追捧。这中间20年。耿桂英扮演了那独具慧眼的艺术推手。说到台北的迪化街呢，在过去是非常繁华的地方，日据时期还有台湾华尔街之称，因此留下许多充满美丽建筑，像是巴洛克建筑这样的一个豪华老宅邸。那么这些老豪宅摇身一变，现在变成了特色的咖啡厅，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台北迪化街华丽老宅风韵犹存，每间老宅有着自己的故事。现在的大道城或许不再是商业最重要交易地点，但却是最重要追寻人文轨迹的地方。今天的回忆是我们来看看啊，这个老街的心声。我们跟着许先生一起来欣赏。许先生，您在这边其实对于建筑都有很多琢磨，对不对？是啊，因为它迪化街的那个建筑的样貌非常多元，然后每一栋建筑物都有它很鲜明的个性。然后更有趣的是，它每一个房子也通常代表一个家族的故事。这一户是那个茶叶大王李春生李先生的宅邸。那我们右边这边我们旁边这两栋这两联栋是以前日据时期的台湾第二首富郭胡荣郭宅。承接老宅丰富的历史，让现在的老屋利用都显得更有意义。
走进屋内，旧式横梁、木窗帘依旧，但却呈现出不一样的风情。一些我们游客啊，我们这边有做一些简单的咖啡心思，是这样。在这边其实也可以看到整个豪宅的建筑特色，它在过去就已经非常糟糕了，对不对？像这种哈迪化街屋，它的建筑形态哈叫做街屋，那所谓的街屋哈，就是说它基本上它很狭长，那也是 all in one 的概念，它从店铺啊、加工啊、仓储啊、办公住家，整个都整合在一栋建筑。迪化街的老宅多是街屋形式，一进又一进，穿过厅堂迎接天光，是老宅令人感动的建筑之美。这边还有鸡耶，是主持人的宠物吗？对啊，宠物鸡啊，这个没有要杀来吃的。已经有天井，所以非常通风，我们几乎不用开冷气也会觉得很舒服。像我们今天来的话，天气算热嘛，还好微风徐徐哈，它这种房子它天井啊，它有一种烟囱效应，热空气啊，它自然会往上嘛，所以你会发现说奇怪，外面是微风，可是你走在房子里面觉得很凉爽，所以这老祖宗的智慧啊，建筑的智慧。走上二楼，老宅的新生除了改成咖啡厅、厨具展示空间，最棒的还是提供了一个包场的私人厨房。坐在其中，因为被四周的老建物包围，更能深切地感受到岁月历史古迹之美。在三楼的空间其实是很特别的，因为它开放带民众可以来包场。是，因为我们公司的本业就是做那个西班牙进口厨具嘛，那我们就依我们自己的产品哈，然后跟这么棒的环境结合，然后让一般的市民啊，他可以来这边预约用餐。在以前的话算是主人居住的空间，对，那所以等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它不管是哪个窗户啊，哪个门看出去的景观啊，都是最没有压力最舒服的，对。而且它旁边也看到你们家做首付第二首付，第二首付家的后花园，这样是对对对。不过最美的还不是这儿，老板许先生骄傲地带我们走上了最顶楼，给我们看见了绝少机会能够平视老豪宅的完美视野。接下来这个地方可以说是许先生最享受的私密空间了，因为他的视野非常的好。对，就是也一个很得天独厚的地理环境啦，因为对面的三栋巴洛克建筑啊，我们刚好在它至中的位置。那一般很多游客来逛迪化街哈，都是在马路上去仰望，那我们这边最大的特色哈，是在这个对等的高度可以平视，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巴洛克建筑哈，它很繁复的细节。我跟东区最大的不同哈，就是说整个跟你的生活环境、自然环境都融合在一起。这么近距离看充满历史风华的老宅，没有干扰，静静的，好像就在和建筑对话，看见人文的美。在不同的年代里，人们一样对美学的追求。感谢你今天收看，我是天天的异想年代，我们下周再会，拜拜。